哦，昨天偶得一梦，跟居屋搏斗了好久。好家伙，食堂了！哦，大家好，我是连杰。今天早上太阳出来，我都喊着瞧，赶紧来。哦哟，还来！我感觉昨天做梦那种手感呐，太夸张。哎呦，今天必须弄大货，必须拿位。哎呦，开年第一亮，朋友们祝福我吧。哈的，出发。东西已经安排妥当。早早的装好，因为要早早的出发。好的。早早坐坑边上拿住，心里才有底儿。早起的虫儿有鸟吃。对，多大物。来了，出发。来了。听俺老叔说，自从做了定位以后，长安 Plus 精神抖擞，一笑也不害臊，一笑也不花。入座。这回修的真不赖。是吧？是的。那我往后这个吆喝着才有劲呢。长安 Plus 已经到达目的地，朋友们。哦哟，还是给赶回呀！加油努力，阿里盖！阿里盖！一年四季，不管是再热再冷的天，这个地方都是人非常的满，热闹非凡，钓友排坐。是的，因为出鱼啊。出发，今天目标8斤以上。好的，大青鱼。比正水了，朋友们。以前坐到那个位置，是嘞。现在只能坐到这个位置。哦，高达1米远。那你涨水了以后嘞，人家那水大鱼多，风浪越大鱼越贵。今天钓的白天去，上地级。蹬。咦，蹬。哎呀，这两声蹬的铿锵有力。那接下来的话，那都是细节了，朋友们。这个涉嫌到技术部分。是的。那小料还是非常的丰富。必须的。还是原汤化原食，不是迟那是快。浮漂已经调好。像那个饵料炒菜丝太准。哈，专业。万事俱挖个坑，埋点土，浇点水，施点肥，3月以后吃棒槌。哦呀，哎呀！大家好，我是连江。俺妈回来了，说俺家这个黄片嘛，一直也没有种，今年点这个黏玉米、糯玉米，这个是小豆豆。是嘞，这个好吃啊。这是属于那个软糯香甜的那一种。这个好吃。俺家娟都喜欢吃玉米。中。点。从这棵小树为界限，这边没有种小树的地方，全部都是俺老书记的。这不小啊，这一块朋友们，这到时候这种成了，这我这煮几十锅，还那可大劲的那一种锅。这给路边上的，到时候谁想吃了谁摆。好嘞，到时候我给朋友们发个定位。来，我用不着搁这一方面的话，我比俺老叔应该强点啊。反正这个都是黄片地吧，看天收。这咱不是吹牛的，种上它。你包括在养殖领域，还有这个种植领域，比我强。也不敢喷的老大，会强那么一点点。中。咱仨今儿给我拿点3分地种。小伙这都是。好嘞。你看这现在这土刚下了雨，也松散散的，到时候这上气正好的。是嘞，发芽发得快。这发芽率高。对。你看，明显都不原味。3分地基本拿下。是的。马走回去。走好。我今儿上午弄了个菜可以。哎呀，嗨！今天星期一嘞，送学生，我刚好回来带回来了。俺妈回来了嘛，因为。中。走。好嘞。露一手马回去，我给你。孩子我下去了。中，叫俺奶吃好喝好。那必须的。来。你干点活凉菜。回来了都没闲着过。我除个草，种个黄片。老一辈的都是这儿。你给我洗点饭，我吃饭啊。好。哎，这人家他给我戳好了。哎呦。看谁呀？这属于
咱上一串多嘞。那我都开始操作了。接下来进入调味环节。哎，直接拿捏。还是俺拿出来煮拿。我一般人火市场。对，搁这上带妹。带妹儿。以前俺爸想我让我往那厨子那方面培养的。哦。自从我那时候年轻气盛，没干。那时候没看懂啊。没看懂行情啊。对，没看懂行情。哎，那铁饭碗没端住。哦呦，这小料都配好了。来一条花生油。锅里大。小糖弄一点。大家好，我是张桥，朋友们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今天的话是大年初二啊，一大早7点的时候都接到老三老师的电话，兄弟，已经发车了啊！总共分为2桌啊，一桌的话起步18个菜，目前为止俺家仙子小宝贝正在制作中啊。啥子？一会儿来了净喊老了，喊不急。咋也不急。那个红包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上蒸锅，这个的话梅菜扣肉，8宝饭。今儿个这地锅还是红红火火。说实话啊，这一桌18个菜，我还没干呢，我头都懵了嘞。但是呢，俺家仙子小宝贝4平8稳，辛苦了我的小宝贝。俺还是打个先锋啊，妞。是的。一会儿准备好了啊，鸭子钱少不了你的。俺外甥，1.82米的大个，是见人鸭，见鸭似的。伙计，主要还是低的，你越来越低了。俺家儿子1.9米。一会儿还有老三姐嘞。俺三姐这大孩1.9米就抵不着，一会儿他俩可以较量一下。哦呦！我这接住俺大姐。好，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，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，发报。叮棒！我的大姐已经到来。我的好哥哥呀，叫我盼你盼的，哎呀，头发都白了，你看看，你看有没有？鬓角都白了。欧一袋是吧？欧一袋，来，好见，给兄弟来，当见，来拿出，好，记住。广州烟厂长，敖仔，你看看俺家敖仔，一表人才，哎，1.9米的大个儿。咦，就是小块靠你头了。接下来的话，看看老三姐的老大，雪龙那俩有一拼了。现在这孩子真大。姐啊，老大今天格外漂亮。那个金耳坠啊。走，谢谢。